Phones in, it's in the goal! Yeah! 好的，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您现在正在收看到的是正宗凉茶王老吉为您冠名播出的四川卫视2013青春正能量跨年演唱会。马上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晚的主题。没错，今天呢，我们叫做青春正能量。没错，因为在今天的节目现场，我们来的每一个都是我们非常喜欢的组合。没错，传奇，比如说几个好不好？哎。
Hello， 现场的朋友们，你们好，我们是 MIC， 很开心能够来四川卫视跟大家一起跨年。对，然后今天是组合的一个派对，是对，所以希望今天到场的所有的朋友们、粉丝们，今天晚上过一个很好的、愉快的夜晚，一起享受今天的组合派对。OK， 那接下来是我们新专辑。去年2012年发行的新专辑的一首歌曲，名字叫做《My Place》，送给你们，谢谢。让我们 face to face， 这一切太美，今夜请留在 my place。 Yes， you know I put my words right here before end up for hope再跟大家打招呼一下好不好，来 OK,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MIC， 掌声，谢谢谢谢。所以今天呢，这个非常开心可以再一次请到 MIC 来到成都，然后跟这么多的歌迷朋友们来共度这样一个夜晚，然后来为我们来唱2012年四川卫视的这一个第一首歌曲了。因为过几个小时就2013了嘛，没错，几位激动吗？是特别特别激动，特别激动，对，很激动啊。这样啊，每个人先一句话总结一下马上就要过去的2012，好，
好，那从我开始好了。好，好。其实2012年对 MIC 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意义的一年。这一年我们发行了自己的专辑，是做了我们的电影和电视影视作品。那更重要的是，刚刚结束我们人生中的第一场演唱会。哇，有有。所以2012年对 MIC 来说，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值得纪念的日子。是是是是。我们对很开心，对啊，2013年能够跟大家一起度过这个美好的一年，希望接下来能够大家都能够越来越好。谢谢约翰。好，我觉得吧，他们都说太认真了。那你说一个不认真 的。现在2012还没过去，然后我们也是开场，我们想赶紧演完出以后，赶紧去成都找最好的地方大吃一顿，吃火锅。火锅、啊。我昨天跟李晨去了。真的，现在有一种火山爆发的感觉。要不是我上台啊，灌了3罐王老吉啊，真的要喷火，没办法泄火了，对不对？是是，要凉一下了。王浩，那我希望就是所有的歌迷朋友跟自己喜欢爱的偶像们能够一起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对，哎，对，2013年就是怎么讲，一个新的开始，对，所以就希望大家在2013年。2013年之前翻篇，然后2013年开始好好的生活，好好的工作。黑人是这个，刚才你跟这个介绍一下，这是我们 MIC 的这个副队长了啊，小新啊，小新副队长。哎，你们俩一站在一起，你显得更黑了啊。对，副队长你一定要小心一点啊。对，因为我今天呐第一次看到 MIC 表演，让我相当的感动。因为那个跟世界已经在接轨当中的一个团体啊，整个表现了，再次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是的，谢谢，谢谢。所以 MIC 就像他们的团名一样 ，Made in China， 也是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的 MIC 啊。所以呢，刚才这My Place 对不对？是。跟歌迷互动非常巧妙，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里面有个英文单词叫 You Know。这，收。所以呢，下次再唱这些歌曲，大家会都会跟你们再一次的狂欢，好不好？好，谢谢。接下来要给我们还有两首歌曲带给我们，对不对？来，掌声欢迎！来，欢迎。泪开始慢慢敷衍，分手的。看到现场所有的荧光棒啊！来，你笑我那画面，不经意出现在眼前。Oh baby， 我想重现那画面。姐姐脚也在变，至少还有那咖啡店。想太多，我可以换个方式去说。我只想拜托，拜托，给我一个降落，让我对你诉说。我知道太多的话不能钻进你的心窝，房间里什么都叫熄灯，对白。
只为听你说一声。是这个冬天你会换一个被窝，你说我想太多，我可以换个方式去说，你只要给我个救，让我对你诉说。说着太多的话不能钻进你的心窝，抱歉你是我独角戏的对白，无聊的开场白，只为听你说一声回来。OK， 谢谢，一首很温暖的歌送给大家，希望大家在冬天不要寒冷。那接下来，今天大家来是演唱会的，是来狂欢的，所以接下来这首歌曲一定要回归到舞曲。没错，所以前面交给你了。OK，no problem。下面大家这首歌带给大家我们的新专辑里的歌《宿醉 Part Two》。Yeah。What you looking for when I got a bitch no for？ 昨晚一定喝多了，让我忘了pay for。想不起哪一位陪着我一起喝醉，身上有个唇印，嘴里还有你的香水味。忘了为什么坐在兰博基尼，忘了为什么没脱的只是比基尼，忘了那么多人在看着你。CJ，CJ，CJ， come on。OK， let's get it poppin。Drop, drop it. Are you ready?